电车在欧洲第2季正式开始。第1个周我的行程在北欧，见了沃尔沃的朋友，跟他们开了很多会，见到了领克的朋友，参观了他们的设计中心，看到了秘密的新车领克08，去了斯堪尼亚拜访，在这个斯德哥尔摩。那离开北欧的最后一天呢，我访问了极星的总部。这座办公室啊，离沃尔沃的总部步行可至。我们一起看看在那里我看到些什么。这里就是我刚进来的大门，我们看到1楼的这个办公室的大堂啊，很少会见到一个商业公司的办公室，它对灯光会有这么大的讲究。通常你会在一些艺术工作室或者是汽车品牌的造型设计中心看到这样的光线，因为这种非常柔和和均匀的光对于视觉是极大的这个效果加成。我们会看到 Polestar 的2款车型1和2，我们还看到这个它的周边产品，2款电动的自行车。这里有一个旋转的楼梯，员工可以从这里走楼梯去上班。1楼最商业化的地方就是这个一角，它不经意地展现了 Polestar 在美国这个纽交所上市的实时股价。这里有张海报，上面是大海边一台孤独的极星。在这个瞬间会让我想起前几天每天坐车去沃尔沃总部的开会，路上都看到这个极星总部。在瑞典大雪纷飞的时候，这个总部大楼是如此的孤独。在阳光明媚的早上，这个总部大楼看上去依然如此孤独。它会让我想起国内秦皇岛的网红阿那亚。如果说秦皇岛阿那亚的图书馆是这个地球上最孤独的图书馆，那么这个世界上最孤独的汽车品牌大楼一定就是哥德堡的极星。看起来是我挺熟悉的那台车，我在上海有一台极星2，这台车是它的最新版本。通常在汽车行业如果我们做小改款的话呢，最多会把前后的塑料保险杠做一些修改，大灯里边加点熏黑的元素，出一款全新设计的轮毂，不会真正的对这个车辆的工程做实质性的大的改动，因为车辆的研发太消耗资源。你想要这也动那也动，那你得花好几亿的资金。但这次的这个极星2 2024款，也就是今年会上的一个新版本欧洲是下半年交付它做了很激进的改款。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前脸趋于封闭，用上了极星3的最新的一个统一的家族设计语言，跟现在的款式就有比较大的视觉差异。我们还可以近距离来看一下这个轮毂的风格跟现款有很大的变化，一个黑白撞色的全新设计，更加的时尚，有点那个保时捷 Taycan 的那个轮毂的样子。我们看到这个地方的参数这是一个单电机的版本，参数标的是220千瓦，非常强的单电机了。这也是比过去有所升级的，再搭载一个82度的电池，这车的加速和续航都会比过去要更好。这个车主卖肯定是单电机版本，而不是4驱双电机。它很疯狂的把这个单电机从前驱架构改成了后驱架构，让它的这个运动性能和操控特性呢会更加符合极星这样一个追求运动的品牌的定义。这就是我们看到的2024款极星。车辆展示区的对面呢是一个会客室，一股浓重的瑞典风格的家具的味道，非常的简约。会客室的外面你会看到至少30厘米厚的雪，会看到绿树，还有天空，这就是瑞典。我去过很多汽车品牌的总部大楼，在国内，在海外，有一些大楼能够恰如其分地表现其品牌的重要特征，有一些大楼仅仅是办公的场所。而极星这座大楼真的给我很特殊的印象，这种孤独、高冷、纯粹的气质不仅属于这座楼，也属于极星这个品牌。